我的四爱文学启蒙，足以窥见这部电影在11年前有多么权威。在2015年男强女弱、霸总玛丽苏横行的华语影坛，这部电影彻底反转了传统性别角色。男主宋天英温柔怯懦，意外怀孕生子，居家带娃；女主霍小兰努力值拉满，杀伐果断，赚钱养家。这种女主外男主内，女强男柔，男孕生子设定，在当时完全是降维打击。不仅是人设，在国产奇幻片还停留在5毛特效的时代，《捉妖记》就用好莱坞级技术实现真人与 CG 角色无缝同框，动作自然，表情细腻，直接开辟国产真人动画新赛道。而且当时 IP 改编热兴起，《捉妖记》却选择从《山海经》和《聊斋志异》中找到灵感，创造出了原创故事、原创形象、原创世界观。东方萌妖颠覆了传统妖的狰狞恐怖，在大家的心目当中，妖怪都是坏的，然后长得很丑陋的。但这个戏里边的妖萌的不行了。剧情同样反套路，不再是人妖势不两立，而是人妖同源，妖亦有情。人类会捉妖、吃妖、贩卖妖，妖也会善良、忠诚、守护家人。要知道，在经历男主演替换补拍风波